熊生火焰从水沟盖窜出，消防队员立即上前灭火，只是这火势一时之间没那么快扑灭。晚间5:50，台东县台东市中兴路二段一座台糖加油站疑似因为地下油槽破裂，汽油外泄到水沟，导致沿线近300公尺水沟出现重油气，吓坏附近居民，担心高雄气爆再次上演。水沟在着火啊，就轰轰轰，一直轰轰轰的声音啊，从那里冒出来的声音。水沟，它先那个桶仔机对面的先冒火，旁边这里。有没有先冒火，然后再换那个鹅肉旁边那边就爆一下。消防人员花了大约25分钟，终于将火势给扑灭。原来是加油站开关阀门故障，导致汽油喷出来。火势扑灭后，加油站员工沿着水沟投放吸油棉，一旁还有消防人员测油器。之后将会进行抽油作业，要将疑似漏油的油槽给抽光。所以现在油脂多少？应该是这里啊，零啊，零啊。对啊，刚刚都超过200。当然持续宣导周遭的住户小心啦，哈，那我们会尽快的在一个段落之后，一定会跟大家做一个说明，然后让大家安心。这起火警总计出勤消防各式车辆15辆，消防人员32名，义消17名。现场有名62岁的女性，右手臂与眼睛周围因为被水沟的火焰辐射热造成一度灼伤，幸好送医后已经没有大碍。镜新闻王成林采访报道。